中国空军运20运输机向塞尔维亚运送常规军事武器，连续3天6架编队体现怎样战略投送能力？运20呢是经受住了考验，我们的运20确实行。北约东扩将塞尔维亚包围，塞尔维亚有着怎样的安全困境？曾遭北约疯狂轰炸，塞尔维亚如何打造防卫军力？ Mi na Balkanu imamo dovoljno tih veličanstvenih životinja i uvek bih pre prihvatio ulogu vuka samotnjaka nego hijena. 俄海军万吨巨舰莫斯科号沉入黑海，起火原因扑朔迷离，会对俄乌冲突局势带来哪些影响？莫斯科号的沉没呢，对真正的战局来讲没有太大影响。美国加大拱火力度，大肆鼓吹俄罗斯可能使用核武器，刻意制造核恐慌，有何居心？美国全面升级核武库，如何试图利用新型核弹降低使用门槛？除了 W804以外，美空军还有已全面生产的 B6112新型低当量制导核炸弹。B6112能够挂在美空军现役的各种战机上，也被认为是美国最有可能在战场上使用的核武器。之前，中国空军出动运20运输机从国内向欧洲国家塞尔维亚运送常规军事物资，成为了全球关注焦点。这次运20赴海外执行任务也被称为是创纪录的，标志着中国空军远程战略投送能力的重要提升。那么，从国内到塞尔维亚近万公里，需要进行怎样的飞行规划？中方向塞尔维亚运送的 FK3是一款怎样的防空导弹系统？塞尔维亚身处内陆，被北约国家包围，又面临怎样的安全困局？美西方再次上演双标戏码，妄称中国造防御系统会威胁地区和平，暗藏什么祸心？本期节目，评论员白梦辰、张烨共同在线深入解读，马上掌握最新消息。近日，一段中国空军运20运输机在塞尔维亚起降的视频在网上受到广泛的关注和点赞。10几分钟的画面基本都是运20起降的内容，没有任何的解说，只有飞机发动机的轰鸣声以及飞行员和空管人员的对话。据环球时报报道，中国空军的运20运输机自9号至11号连续3天，每天均以6机编队飞抵塞尔维亚。这一密集数量和出动频率的背后，充分反映了中国大型军用运输机运力的长足发展。4月12号，中国航空工业集团新闻发言人周国强在记者会上自豪地表示：“运20确实行。”因为大家知道，从国内飞到塞尔维亚8000公里，所以运20呢是经受住了我们的运20确实行。运20它是我国自主研发制造的新一代多用途大型运输机，代号为鲲鹏，也被称为胖妞。它的最大起飞重量是220吨，最大载重量有66吨，是具有战略投送能力的国之重器。除了这次飞往塞尔维亚以外，运20近年来还多次执行向国外运送医疗物资、向汤加运送救灾物资等任务。应该是运20服役至今的出动量最大的一次这个情况，所以显示出了运20不断的成熟，而且它已经可以成批量的单次的大规模的跨洲际的运送这个物资，显示出中国空军已经具备了这种战略的投送和运送。根据塞尔维亚总统亚历山大·武契奇的公开讲话显示，中国这次向塞尔维亚交付的是 FK3 防空导弹系统。公开资料显示 ，FK3 是我国红旗22中程防空导弹系统的外贸型号，射程为100公里，射高为27000米。它采用无线电指令加半主动雷达寻地复合制导体制，全程指令双模制导体制，可全天候作战。
能在复杂电磁环境下作战，主要用于区域、要地和野战空防，拦截各类固定翼飞机、巡航飞机、战术空地导弹、无人机、隐身战机等空中目标。FK3 的主要的一个特点就是价廉物美。对塞尔维亚这种，我前面说了，经济不是很富裕，然后国土面积又不是很大，88000平方公里，它花少量的钱购置少量的 FK3，就可以为它的国家架起一个远程的防空网，还是非常划算的。尽管武契奇强调 FK3 是防御性武器，并且向中国购买是合法、合规、按程序、透明、公开的，美西方国家依然往中国身上泼脏水，称向塞尔维亚运输军事物资可能会威胁到该地区脆弱的和平。对此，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在记者会上的反问，直接戳破美西方双标的虚伪嘴脸。美国向欧洲、向台湾出售武器，你们关心过损害地区和平与稳定了吗？中国向塞尔维亚出售一些常规军事物资，难道就会有损地区和平与稳定了吗？不仅如此，北约国家还以加入欧盟一事对塞尔维亚发出威胁。塞尔维亚2009年12月向欧盟递交其候选国资格申请，2012年成为欧盟候选国。早在2019年 ，FK3 获得塞尔维亚空军青睐的时候，就有美国官员出来威胁称，如果塞尔维亚想加入欧盟或其他西方联盟，就必须使其军事装备符合西方标准。面对这些威胁，武契奇也强硬表态，塞尔维亚是一个军事上中立的国家，宁愿做一头孤狼，让自己而不是让北约来保护自己的国家，并对此感到自豪。Potpunosti okružen je NATO teritorijama, ne uvek NATO zemljama. Mi na Balkanu imamo dovoljno tih veličanstvenih životinja i uvek bih pre prihvatio ulogu vuka samotnjaka。武契奇这番讲话也表达了塞尔维亚人对北约国家的复杂心态。塞尔维亚是位于欧洲东南部巴尔干半岛中部的一个内陆国，前身是地域更为广阔的南斯拉夫联盟共和国。1999年3月24号，以美国为首的北约军队严重违反有关国际公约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公然绕过联合国安理会，悍然对主权国家南联盟进行了78天的持续轰炸，轰炸次数达1.2万次，投下1万多吨炸药，发射了3000多枚导弹，从医疗设施、文化古迹到民宅、学校无一幸免，造成数以千计的无辜平民丧生。他现在至今跟西方跟北约，我个人认为还是有一些敌对的这种属于这种状态。再看现在的塞尔维亚，它周边环伺的其实可以说，我看了一下，除了波黑之外，剩下的全部都是北约国家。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它实际上处境很难，就是说，一方面要保持和俄罗斯的传统联系，一方面，面对着北约和西方国家的这种敌视，但他自己又要生存，又要发展经济。塞尔维亚还是在这种很不利的情况下，还是尽量保持自己的自主独立。当年5月7号夜间，美军的 B-2隐身轰炸机还投下了杰拉姆制导炸弹，轰炸了中国驻南联盟大使馆，造成3名中国记者丧生，数十人被炸伤。中国驻南联盟大使馆当时所在的位置就是现在的塞尔维亚首都贝尔格莱德。今年已经是南联盟遭北约轰炸23周年。在3月24号举行的悼念活动现场，武契奇表示，塞尔维亚人民不会忘记这段惨痛的往事。Nećemo da klečimo i nećemo da molimo. Hoćemo da čuvamo sećanje na stradale.I nikada vam nećemo zaboraviti to što ste ovoj zemlji i narodu radili。中国外交部在3月25号的记者会上也表示，塞尔维亚人民、中国人民、世界人民都不会忘记北约的侵略行径。在这次行动当中，北约还动用国际公约禁止的贫铀弹，对塞尔维亚的环境和人民健康造成了长期恶劣影响。北约这样的侵略行径
塞尔维亚人民不会忘记，中国人民不会忘记，世界人民也不会忘记。北约发动的战争导致南联盟的解体。2006年，黑山与塞尔维亚分道扬镳。2008年，科索沃又单方面宣布独立，并得到美国和一些西方国家的承认。虽然塞尔维亚始终坚持自己对科索沃拥有主权，也无济于事。更为重要的是，北约的东扩还让塞尔维亚陷入了极大的困局。自从1999年以来，北约已经进行了5轮东扩。1999年，匈牙利、捷克和波兰加入北约。2004年，拉脱维亚、爱沙尼亚、立陶宛、斯洛伐克、保加利亚、罗马尼亚和斯洛文尼亚加入北约。2008年，克罗地亚、阿尔巴尼亚加入北约。2017年，黑山加入北约。2020年，北马其顿加入北约。从地图上可以看到，在巴尔干半岛，除了塞尔维亚之外，其他国家都已经成为北约成员国。而塞尔维亚又是一个总面积仅8.8万平方公里的内陆国，被北约围困得严严实实。因此，塞尔维亚国内经济始终面临着困境，于是主动申请加入欧盟，希望获得与欧洲国家更多贸易的机会，带动经济的发展。事实上，虽然塞尔维亚已经成为欧盟的候选国，也很难正式成为欧盟成员国，因为欧盟提出的前提条件是塞尔维亚必须承认科索沃的独立主权。至今可以说塞尔维亚都是在疗伤的，在这种复建重建的这种过程之中对它的经济也有很大的影响。塞尔维亚变成一个只有88000平方公里、人口不到1000万的这么一个内陆的小国，所以很艰难。和中俄的保持友谊的同时，也要和西方国家和这个欧洲这些国家保持一种平衡。另外，自俄乌冲突爆发以来，北约国家又不断向塞尔维亚施加压力。据报道，塞尔维亚是除白俄罗斯之外唯一一个没有跟随美国制裁俄罗斯的欧洲国家，遭到北约的威胁。北约还明确禁止塞尔维亚使用陆上通道或空中通道来运送武器装备。因此，土耳其和保加利亚向中国空军运20运输机开放领空，又遭到美国和其他北约国家的指责。有分析指出，严格来说，土耳其和保加利亚并没有违反北约的规定，因为北约只是规定禁止北约成员国向塞尔维亚开放通道运送武器装备，却没有规定禁止对中国开放。土耳其和保加利亚是北约国家，但是呢，土耳其和保加利亚传统上和塞尔维亚也好，和这个中国也好，关系还是不错的。而且当下像土耳其跟西方关系也不好，而且是一种正当的合规的这种交易的话，那么通过和这些国家的适当的联络，然后通过国际上通行的一些惯例而且也是这种光明正大的那这个进行这样的运输完全是合规的，没有任何问题所以实际上虽然美国和欧洲一些国家说三道四他们又认为中国扩张影响力又有些不满，但是他们也无可奈何。当然，最后还是要看塞尔维亚和他们之间的周旋。根据塞尔维亚总统武契奇的讲话，这次向中国购买的是 FK3 防空导弹系统。请教一下张先生，这款防空导弹系统有怎样的特点呢？是如何击败俄制 S300赢得塞尔维亚订单的？我们知道 FK-3呢，它的主要目的就是进行区域防空进行要地防空。尽管它的射程和 S300、S400相比要相对小一点。从塞尔维亚来看呢，它的国土面积比较小它的东西的这个跨度也只有200公里。那么这样的话，我部署几个单元的 FK-3，那么它就可以把这个塞尔维亚全境保护起来。那么第二个方面呢，就是它的性价比非常高因为这一款防空系统是我们国家的出口系统，所以在最初设计的时候就会考虑到价格的因素。那么第三个方面呢，我觉得就是我们这个 FK-3防空系统，它的未来升级的潜力很大它目前采用的是相控阵雷达，具有一定的反隐身的这种能力，也就是说我可以探测到一些隐身的目标。而且中国的整个的反隐身雷达的技术发展很快，未来一旦塞尔维亚有这样的这个需求，我们可以迅速的对它进行升级改造。
据报道，此前美国曾多次向保加利亚和土耳其这2个北约国家施压，而2国依然对中国运20开放领空。请教一下张先生，您对此是如何分析？我们知道 FK-3它就是一个这个中远程的防空反导的一个系统，它是一个防御性的，它不会对地区的安全造成负面的影响。这些年我们的经济快速发展我们的综合国力不断的上升。那么这些国家对和我们的合作也在不断的加深，对我们的依赖也在不断的提高。那么在这种情况下他们愿意通过这样的一个事件进一步加深和中国的合作和中国的关系那么从美国来说，它的主要战略目标是就遏制中国这样的一个目标，并不符合土耳其和保加利亚这些国家的利益。所以在这个问题上，他为了实现自己国家的利益，他就不会跟着美国走。日前，俄海军黑海舰队旗舰莫斯科号导弹巡洋舰发生火灾，引爆舰上弹药，最终沉入黑海。对着火的原因，俄乌各执一词。那么，莫斯科号沉没对于俄海军而言究竟是多大的损失？会对俄乌冲突局势带来怎样的影响？1个多月来，俄海军在特别军事行动中又发挥了哪些作用？根据俄罗斯国防部的说法，莫斯科号导弹巡洋舰于4月13号夜间发生火灾，并导致军舰搭载的弹药发生爆炸，使军舰遭到严重损毁。虽然最后大火被扑灭，舰上人员全部撤离，莫斯科号在被拖往目的地港口的过程中，由于船身失去稳定性，在狂风大浪中沉入黑海。莫斯科号是苏联时期建造的光荣级导弹巡洋舰首舰。1983年服役，舰长186.5米，宽20.8米，大小与一个标准足球场相当，满载排水量11280吨，是为数不多被称为海上霸主的巡洋舰。那么这艘万吨巨舰为何因为一场火灾就没了呢？从外形上来看，目所能及之处除了导弹还是导弹。最显眼的是舰体前部左右两侧配备的16枚前几年新换的 P1000火山岩重型超音速反舰导弹。据报道，火山岩弹长11.7米，弹径0.8米，全重4.8吨，半穿甲战斗部重达1吨，仅需1枚就能重创大型航母。除了火山岩反舰导弹以外，莫斯科号还有8座装填5V55型或48N6型防空拦截弹的8单元垂直发射装置，以及可发射暴风雪重型鱼雷的2座5连装533毫米鱼雷发射管等。都是火力强大的大家伙，俨然海上移动的弹药库。可见，不管火灾引发哪一款武器爆炸，后果都非常严重。目前，俄罗斯方面并没有公布太多的信息，莫斯科号起火原因外界仍不得而知。乌克兰方面多次宣称是乌军使用的海王星反舰导弹击中了莫斯科号，不过乌克兰方面并未提供任何相关证据，俄罗斯也对此进行了否认。有分析指出，综合莫斯科号此前的运行情况，不排除是由于高强度的值班造成内部故障起火。他开始2月初在黑海方向进行了演习，是针对北约的演习。然后呢，在2月的中下旬呢，就开始了俄乌的这种特别军事行动。那么他一直担负着海上封锁，他要负责海上方向的这个区域防空，还有对海的这些警戒。所以它的工作强度非常大。那在这样高负荷的运行情况下呢，很有可能会发生线路故障或者是短路起火，有可能发生这样的故障。它没有现代化这种舰艇的这种自动喷淋设施，而且呢，油气垫的这种弹药的着火是很难扑灭的，所以呢，它会导致就是剧烈的爆炸。评论员曹卫东还指出，尽管莫斯科号沉没对俄海军来说是一大损失，对于焦灼的俄乌冲突局势并不会造成多大的影响。因为我们看到，双方主要交战呢还是在陆地上，而在海上方向呢基本上没有交战，因为这个应该说乌军呢已经失去了制海权，就是他没有从海上往陆地上运送兵员、运送装备，或者是把人员从这个海上方向撤出，他没有这个能力了。现在全掌握在俄罗斯的军队手中，所以莫斯科号的沉没呢，对真正的战局来讲没有太大的影响。发射巡航导弹的话呢，它有其他的驱逐舰或者是
这个护卫舰呢都可以执行这样的任务啊，包括有些潜艇都能执行这样的任务。事实上，莫斯科号巡洋舰在整个俄乌冲突期间所发挥的作用是非常小的，更多是扮演撑门面的作用。俄海军主要是通过一些小型护卫舰发射口径 NK 巡航导弹，对乌克兰境内的军事设施进行攻击。4月14号深夜至15号凌晨，基辅及其周边地区发生数起剧烈爆炸，这是自2周前俄罗斯军队从该地区撤出以来，基辅遭到的最严重的袭击。俄国防部发言人伊戈尔·科纳申科夫公开表示，在黑海的俄罗斯军舰使用口径 NK 精确巡航导弹对基辅郊区一军事目标实施打击，通过对卢良斯基机械制造厂实施打击，摧毁了其中远程防空导弹系统以及反舰导弹的生产和维修车间。而在此之前，俄国防部还多次公布消息，俄海军舰艇密集发射口径 NK 巡航导弹，摧毁众多乌军高价值目标的消息。其中排水量不足1000吨，却能搭载8枚口径 NK 的21631型豹图 M 级小型导弹舰就表现特别亮眼。从俄国防部近期公布的一个视频可以看到，一艘豹图 M 级小型导弹舰连续发射了6枚口径巡航导弹，对乌克兰的军事设施实施了打击。值得指出的是，小舰装大弹实际上也是俄海军近年来的一个主要发展方向。目前，俄海军在役的基洛夫级、光荣级巡洋舰和无畏级大型反潜舰，大多为苏联时期建造，已经难以满足现代战争的要求。虽然俄海军提出了不少新型大吨位水面舰艇的设计方案，由于国力不足，始终没能实际投入发展，只能对现役的这些大型舰艇进行现代化改装和升级，同时建造大量轻型水面舰艇，以解决老旧舰艇退役之后数量不足的问题。不过，俄海军对新一代轻型水面舰艇的要求是必须具备强大的反舰和对陆攻击能力，为此专门加装了3S14U 垂直发射装置，用来发射镐玛瑙超音速反舰导弹和口径 NK 对陆攻击巡航导弹。除了水面舰艇以外，俄海军潜艇也能发射口径巡航导弹。美西方国家认为潜射型威胁无疑是更大的。据俄罗斯卫星通讯社日前报道，俄太平洋舰队的勘察加彼得罗巴甫洛夫斯克号和沃尔霍夫号2艘潜艇在日本海成功试射口径 PL 巡航导弹，并击中了模拟假想敌的水面舰艇目标。